这一次我要示范的花样十针十行一组花，比较特殊的是这一次的花样双数的，可以看到二四六八的花样都是在背面要做减针跟空针的，所以我主要是在学这边背面的做空针的跟减针的方法。我们从第一行开始，我们起头结尾各留一针好了，然后这样子花样会看比较清楚。我们先把第一针织掉，然后接着织八针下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然后两针一起织，一个空针。然后我们这边放一个记号，当第一组花跟第二组花的区隔用。然后我们再做第二组花，同样八针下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然后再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同样放一个记号在这边当做区隔用。然后接着再从头开始，八针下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然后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然后再放一个记号。我们这次示范的是四组花。好，然后接着从头再来一遍，八针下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然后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然后再一针下针。然后我们接着到背面做第二行花样的织法。第二行我们从背面织，背面织的时候我们看到下针，我们在背面织要织上针，然后看到两针并一针的下针，我们要织两针并一针的上针。好，我们现在示范第二行的织法。一开始把前面的第一针先织掉，然后接着一针下针，然后空针，我们就直接绕一圈回到背面，然后接着这边是两针一起织。我们的织法就是从这个地方两针一起穿过来，线从上往下绕线，这样就织掉了。然后接着就是七针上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，然后记号拿过来做第二组花，然后接着一针上针，正面是一针下针，然后空针，我们绕一圈回来，然后同样两针一起织，然后再七针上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，然后记号拿过来，同样一针上针，正面一针下针，然后空针，然后接着两针一起织，看到没有？从中间这边往背面戳，两针一起织，然后再七针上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，记号拿过来，一针上针，空针，然后再两针一起织，然后再七针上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，然后把最后一针织掉。这是第二行花样织法，然后到正面第三行。第三行我们同样一开始把第一针织掉，然后接着六针下针，一、二、
三、四、五、六，然后两针一起织，一针空针，然后再两针一起织，然后一针空针，记号拿过来，接着六针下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记号拿过来做第三组花，六针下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然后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然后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记号拿过来做第四组花，六针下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然后空针，最后的一针织掉。这是第三行花样织法，然后到背面第四行。好，背面第四行一开始把起头的第一针织掉，然后接着一针上针，正面是下针，空针，然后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然后五针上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七号拿过来，然后一针上针，然后空针，然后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然后五针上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然后记号拿过来，一针上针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然后五针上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然后记号拿过来，一针上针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然后五针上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然后最后一针织掉。这是第四行花样的织法，然后到正面第五行。接着第五行一开始把前面第一针织掉，然后四针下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然后接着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再一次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然后记号拿过来做第二组花，四针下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然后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再一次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然后接着记号拿过来做第三组花，四针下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然后记号拿过来做第四组花，四针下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
然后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再一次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最后一针织掉。这是第五行花样的织法，然后到背面第六行，接着第六行一开始把边上的一针织掉，然后一针上针，空针。两针一起织，然后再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然后接着三针上针，一、二、三，记号拿过来，然后一针上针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然后三针上针，一、二、三，然后七号拿过来，一针上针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再一次两针一起织，然后三针上针，然后记号拿过来，一针上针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再一次两针一起织，然后三针上针，然后把最后一针织掉。这是第六行花样的织法，然后到正面第七行，接着第七行一开始把第一针先织掉，然后两针下针，两针一起织。这一次是两收针跟两针一起织要四次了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一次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第二次了，然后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这是第三次了，然后再一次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第四次了，然后记号拿过来，两针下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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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针，然后记号拿过来，做第三组花，两针下针，然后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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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然后记号拿过来做第四组花，两针下针，然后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再一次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然后最后一针织掉。这是第七行花样的织法，然后到背面第八行，接着第八行一开始我们把第一针先织掉，然后一针上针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再一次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然后一针上针，然后把记号拿过来，然后接着再从头，一针上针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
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然后一针上针，然后记号拿过来，再来从头，一针上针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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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一针上针，然后接着记号拿过来，一针上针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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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一针上针，接下来把最后一针边上的这一针织掉，这是第八行织法，然后到正面第九行，第九行一开始把第一针织掉，然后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然后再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再一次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记号拿过来做第二组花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再一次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然后记号拿过来做第三组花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然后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再一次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记号拿过来做第四组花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再一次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最后一次了，两针一起织，空针，然后把最后一针织掉，接着到背面第十行，接着背面第十行，第十行这边我们全部织上针，我们把第十行织完，第十行织完了之后，我们花样从第一行到第十行重复的织，我会织一小段，然后再给大家看整个花样织出来的样子。花样我已经织了一小段，然后我把这边最后几针织掉，再翻到正面给大家看花样织出来的样子。好，这边我们都织上针，整个花样织出来会是这种样子。